如果刚刚这个方法，如果 IPA 比如你不要用的话，那其实你还可以再用另外的方法。我把这个先删掉了，哦，啊，删掉的方法，或者是说另外的，你如果不想删掉，你可以把这一个什么呢？工作表再复制一个。那怎么复制比较快啊？教各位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，你可以拖拉有没有？按住不要放，再加按住 Ctrl 键，就是你拖拉同时按 Ctrl 键。有没有一个加号放开？这边就会做一模一样的一个工作表哦。那我们拿这个来改好了。那怎么改哦？第一个哦，哎，我们就把这个原来的公式删除掉哦 ，delete 掉。然后我们用另外一个方法。那什么方法？我刚刚讲过，你可以插入函数里面有一个文字类哦，一样，它叫做 text， 在 t 开头的这个函数。那这个函数的话哦。其实它蛮重要的，有很多地方如果你不会这个函数哦，恐怕就会很麻烦，很多东西就做不出来那个效果。哎，那这个函数呢，主要哦，你可以看到哦，它需要给两个东西，有没有 ？test 一个 value 就资料，资料什么资料哦？第二个就 format test，format 就格式化 ，test 就文字，哎，格式化的文字 ，OK。那它会做哪些效果？依指定的数值格式，将数字有没有转成文字？哎，重点来了，把什么呢？把数字转换为文字。所以以后如果你这种需求是要把数字转文字，有点类似什么？类似这边有84是数字，那你要变080，因为0开头绝对不是数字。是，这要怎么做哦？首先呢，我们要什么叫格式哦？格式特别注意哦。如果我今天要是把这边改成，那个0084007的话，格式怎么做？按右键选取这两个好不好？按右键储存格格式，有没有？就是 format 了哈。其实就刚刚讲那个格式哦。那格式的话呢，特别注意哦。如果我要把这个84变084的话，你请各位点按右储存格式之后点制定。那制定的话，预设是通用格式，就是数字。可是如果你要把它变文字的形态的话，很简单，三个零就可以了，123。各位有没有发现，这边的84就会变成084？有没有84变成084了？但是跟各位讲一下哦，所谓的格式哦，其实呢，就是怎么呢？表面上看到，但实际上内容没改变。OK， 所以我做一次给各位看，按确定哦，000哦，制定000哦，三个零，就是意思就是三码的意思，按确定，有没有发现084007？但是呢，你把游标放在这个储存格上面哦，然后再看它里面的资料，怎么看里面的资料？这边有没有？这个是表面上，这个是实际上，也就是说啦，格式哦，只是说让你表面上看到，以为它是长这样，但实际上它里面并没有改变。好啦，所以以后你们看到有些表面上看到，你不要以为真的里面资料就跟表面一样哦。OK 哦，所以还是要稍微看一下。那可是你想说？哎，那我有没有办法说表面上看到也变成真的我要的那个样子？那如果你要表面上变成真实的话，那你可以用一个函数叫 test， 就是刚刚那个函数 test， 它就可以怎么样把表面变成实际上就是有没有084？那做法非常简单哦，怎么做？一，我在这边一样插入函数。然后用什么呢？用那个刚刚文字类里面的 text 这个 t 开头了哈，然后按确定。value 的话呢，就给这个资料84有没有？所以你会发现这边是84给它。那 format test 的话呢，记得哦，就000。然后呢，记得哈、哦，因为它是 test， 所以 test 是文字嘛，意思就是说呢，前后一定要给它双引号。如果你没有加这个双引号哦。他就没有就错误了，就没有办法帮你把效果给做出来了。所以特别重要，只要有看到 test 哦，意思说你要给我文字哦，
你不要给我不是文字哦，不是文字，那很抱歉，我就给你错误的结果哦。OK 哈，所以知道这个大概原理原则吧哈。好，那我们按确定之后的话，你会发现哦，它出来的就084，也就是说呢 ，test 它主要的用途啊，就是真的把你看到的变成真实的 084。哎，所以哦，如果是这样的道理的话。 那我们这就简单了，有没有？就不用 REP 加有，所以说不用的话哦，你会发现哦，再做一次哦，刚刚那个哦，你会发现哦，会比较简单，09没有哈、哦，然后 end 这个储存格，然后再 end 再什么呢？一杠嘛哈、哦，再 end 什么呢？后面就加一个 test， 有没有？然后前刮弧，有没有？一样是 value 就是这个指令给它，逗点，记得哦，双引号。 就是 format test 刚刚补的东西，00后有没有前后都要加双引号，后刮弧一下。好，这样子的话呢，理论上应该就 OK 了。打勾看看。啊，当然啊，其实建议你就输入看，如果错应该马上会告诉你哪里错哦。哎，有没有084？那后面这个就也是跟刚刚一样，把这一边怎么样复制一下，贴到后面来。 把 G4呢改成 H4，再打个勾，这样就 OK 啊，把它向下填满，大功告成。OK 哈、哦，所以要特别注意哦，这个 test 非常重要，因为工作里面哦还蛮常遇到会需要用到的地方，比如说哪里哦，我再举个例子哦，像常见就是我要做一个报表，我要做什么报表呢？我要统计说哈、哦。 我们这个会员里面哦，比如说我们习惯是称几年级生吧，比如说到底6年级生比较多，还是7年级生比较多，还是5年级生比较多？那如果我要做个报表，并且画出一个图的话，那我需要知道我的会员里面几年次这个讯息吧。如果你没有几年次这个讯息的话，那你是做不出你的报表。所以我们需要多一个栏位，有没有？ 什么栏位呢？也许哦，多一个这个叫年次好了。OK 好，比如说我现在做另外一个报表，然后呢，我要统计说，我的会员年次部分，那所以多一个栏，这个颜色也许可以用那个刷油漆啊刷一下，你刷过来啊年次，然后呢，我需要怎么样把这个70有没有搬到这边来？哎，70年次搬过来，那如果70年次搬过来的话。 其实它就等于是，那一个你想说，哎，这个地方是前两个字嘛？那、如果前两个字的话，其实在 Excel 里面有一个函数叫做 left， 有没有文字里面抓前几个字的话，你可以用 left 是左边算过来，而 right 是右边算过来。哎 ，left 啊 ，left 是给它文字第一个，第二个跟他讲说你要几个字，从左边算过来几个字。 所以你会放 left 按确定之后的话哦，那我可以怎么抓这个生日哦？然后呢几个字，两个字。但是你按确定之后的话，你会发现哦，理论上应该要抓到70，对不对？可是你看，哎，奇怪了，抓到了什么跟看到的不一样？哦，那其实原理原则跟刚刚那个 test 状况差不多。 意思是说，你表面上看到的跟实际上看到的不一样，因为日期尤其麻烦，日期看到的跟它里面放的是不一样，它里面其实是放什么按右键哦，储存格格式，你可以把它改为打回原型就通用格式，按个确定之后的话，你会发现它其实里面是放这样，29846，哎，怎么这什么数字？哦，其实道理很简单。 它这个数字就是跟1900年的1月1号相比之下差几天的意思，也就是从1900算第一天嘛，算到那个日期为止，就是29846天的意思。那你想说，老师，那为什么它变成那样？因为它外面有格式，它帮你格式化了。OK， 所以让你看到的是一个你看得懂的年月日。 而不是一个，因为你看到这两万，你怎么知道你到底他出生年月日是哪一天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帮你格式化了，格式化的你看得懂的。
但问题来了，可是我现在我需要前面70这两个字啊，那我怎么抓得到？那你抓到你就抓成二球，那不对。所以哦，这个地方一样，你可以配合刚刚的 test， 其实哦也可以抓到70哦。那怎么做哦？我想待会跟各位讲。我觉得这还，而且后面如果你有几年次，那配合枢纽分析表，马上就可以知道说我这个会员里面哦，最多的是几年次。啊，比如说我刚才你要跟老板讲说，哦，我们会员里面哪一个年次最多，我们可以往这个方向去跟他们这些年次行销或怎么样的。哦，我要知道我最大众应该是哪个年次的人嘛 ，OK， 不然我连我的市场的族群都不知道的话，那我比如说人家根本不会来，我就跟他行销，那等于是讲半天他根本也不会来 ，OK 哈。好，所以这部分的话怎么做，请各位先试一下这个，把刚刚我重点回归一，拖拉加砍错键。啊，复制一个。二的话呢，就是把这边改成用 test。哦 ，test 的话呢，它其实里面就是什么，就是长这样。OK， 试一下好了，画面呢先还给各位哈。